生气了，我没有得吃。小只的狗 ，Hello， 还有你说来 ，Hello， 欢迎苗在搞这里。我喜欢养这种狗，因为它可以带着，很喜欢，那跟人很接近的，你看，它很可爱。活干完了，吃都没得吃，就是你们不对。你没看我现在给他打了一个广告给你吃的吗？他又放纵那个雪糕了，应该是，对吗？好吃嘞，又是不能吃。上面的雪糕先吃完了。我吃中头哇，三米宽，放几块呀？经济可以买，放几块呀？这个没有，其实就是他。不气伤了没？搞气伤气伤。狗很忠心的吗？猫忠不忠心我就不懂了。猫也是。应该是哪里有的吃，它就去哪里吃。哈OK。来，你跟我去，好吗？